伫咱台湾，这食毒赛车案件是愈来愈多。讲到这个9月初5到26日第3礼拜时间，就800外件咯。行政署也引进喙烂毒品快胎加入交通执法，只要3分钟就当知影讲，这个驾驶伊敢有食毒赛车。 雄雄大力弄对警察车，造成28岁警察死亡。这是去年7月份食毒赛车弄死警察的事件。嫌犯当时诉的就是依托迷子。另外，伫咧今年4月份，中华细小的查甫人失控弄到空桥国际学校的环岛自行车队，造成7个学生轻重伤。同款是属依托迷子的毒品害的。现在这个依托迷子呢，事实上在道路上是一个不定时的炸弹，那对人民的危害非常大。用脱衣快筛 这一项新的这个试剂啊，来做一个依托迷子的这个取缔。刑事局表示，毒驾案件愈来愈多，敢若这个月到达全台就抓到878件。为着要预防毒驾的悲剧一再发生，警政署引进新型的喙烂毒品快胎，这是美国的试剂，只要喙烂3分钟的时间，就会当检验出7种的毒品，准确度达到97%。采集这个驾驶人的唾液，只要3分钟。 它就可以呈现它使用的毒品跟阴性、阳性的状况哦。那如果呈阳性之后，同时就可以依据道交条例及时做人车分离，查扣他的驾照，然后予以罚款。伫较早，若是毒驾检停事，就是验尿验血，需要2礼拜的时间才会当确定。现在只要3分钟，若呈现阳性，伫当场就会当吊销驾照、保管车辆，拒绝检测也会当罚18万。刑事局表示，上紧10个月底就修法完成，会当正式加入执法的工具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